我们现在来讨论一个最简单情况的重积分。最简单的情况就是说，它的积分区域这个 Omega 的话呢，它是局限在一个矩形的状况。X 的题目啊 ，X 的话呢是在0到1之间 ，Y 到0到2之间，那么它所形成的是一个矩形的区域。来，我们画出来看看。这个情况的话呢 ，X 是0到 1，Y 是0到2。它的积分区域就是在这边。好 ，X 是 1， 它是一个矩形的状况。那么矩形的状况为什么比较简单呢？因为它不需要考虑函数，它就是以数字来表示。一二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，这个重积分，函数是6x 平方 y 加2，我们就直接把它化成叠积分了啊。dA 啊，我们把它化成叠积分。至于说各位同学要把它化成 dx 乘 dy 还是 dy 乘 dx， 这个顺序的话呢，各位同学的话呢都怎么定都没关系，但是要注意它的范围就对了。那么我们这边我们就使用的是 dy 乘 dx 好了。我们先写 dy 再写 dx， 那么我们就注意y 乘对外层，内层对内层，外层是 x 的范围，外层是0到1。那么内层呢 ？y 的范围是由下到上，所以是0到2。那么我们的计算是先计算内层，再计算外层，先做里面。现在我们对这里面的函数对 y 来积分，对 y 来偏积分的话 ，y 就会变成二次方，所以这边变成了二次方，这边要补上一个二分之一，就会变成3x 平方 y 平方。二对 y 来积分就是直接变成了 2y。好，积分完毕之后 ，y 的范围是0到2。我们这边注记0到2，外面再对 x 来积分。现在把2带进 y 里面，2带进 y 里面，扣掉0带到 y 里面。现在我们把它带进去，2带进去是多少呢？是4，43 12，变成 12x 的二次方。这边是带进去，这边就是变成了4。好，现在做完了以后，轮到 x 了。现在我们继续做下去 ，x 的二次方的积分变成了三次方，这边就要补上一个3/12，那就是4加上4x。来，我们的范围是几呢？0到1，这边把1带进去，扣掉0带进去，0带进去都是0，所以没有问题。我们这边等于4加4等于8。这个8的意义是什么呢？各位同学的话，这个重积分我们把它算出来了。这个8的意义代表的是一个体积的意义，这是一个函数，一个双变数的函数，这边是 x 轴，这边是 y 轴，那么 z 轴在要有立体感在前面。这个函数假设在这边，它是由这个矩形对上去所形成的一个体积，那么这个是我们所谓最简单的一个题型。